17岁了。我主要是想跟你聊聊天，没什么问题。我现在在读高二。焦虑、抑郁2年，家里抑郁2年。目前有好转，一直在坚持吃药。大概可能有点厌学，对。然后想跟您聊聊天。旁边是谁啊？我刚刚没有听到你说什么。没事。你要找我聊什么？开始吧。您晚上吃的什么？我晚上没有吃饭呢，因为我下了飞机在这儿直播，还没有来得及吃饭。那你等会儿准备吃啥？一般是等过了12点之后就不大想吃东西了，这样我到明天睡醒了再吃。这会儿喝点水就是。你明天会骑摩托车吗？不会，因为我在北京。北京的话，我没有京 A 牌照的车。好的。你现在是在旅行吗？算是旅行吧。算是旅行。旅行的开心吗？旅行不是为了开心，它是我的一个常规的每年的一个活动。每年的话有几个月的时间在外边旅行就像每年还有半年的时间要陪我爸妈一样，它是我固定的一个活动。是来充实自己的？不是啊，它就是正常发生的一个活动。很简单，你吃饭开心吗？你睡觉开心吗？它很自然的，你需求，既然需要的话，你就去发起它就行，而不是为了开心我才去睡这个觉。是你需要旅行。对啊。那目的是？目的就是我需要。好。还有什么要聊的？我想到了一个问题，是我不知道接下来要怎么活。遵医嘱。遵医嘱，好好治疗，等到病情控制，状态恢复，你自然知道。好。这个病会伴随我一辈子吗？什么病？这个心理问题，抑郁加焦虑，就是我会吃一辈子药吗？我是你的主治医师吗？不是。我能告诉你的是，造成你生病的环境，如果一直不改变的话，它可能会影响你的时间比较长。只要你愿意在你未来的人生合适的时机切换自己的环境，把自己投身到一个滋养你的环境，而不是消耗你的环境，它会极大化的来让你的恢复的速度，包括整体的状态，不仅是向好，不仅是正常，甚至还可以指向你所希望的，叫做啥呢？
开心或者是愉悦。好。而你的环境是我不可假设的，因为那我这一辈子都会这样吗？我咋知道你这一辈子是不是就是一个环境？按照大概率、大基数的角度来讲，人一辈子大部分人不会只生活在一个环境，不会只置身于一个环境。我也是这样想的。那我说一下我现在环境。我家是在武汉一个郊区，是开了一个小的超市，就小商店吧。然后父亲是32岁的，患了精神分裂，目前吃药有20-30年了吧？没有20-30年，10几年吧。他现在也不愿意出去工作，平时不会说主动做家务之类的。然后他的日常是玩手机，然后看店，然后买东西之类。然后我的母亲是也是看店，因为店里有像多多买菜之类的一些事务需要处理。你母亲加上偶尔，我母亲39岁。你父亲呢？42岁，43岁左右。好，接着说。我的母亲她偶尔会做一些临时工啊，这种像一天100块钱这种。对，这就是我的家庭支出，家庭收入。然后我的话，这2个我是读的职高，放假的这2个月。这个就是我的环境。这个听不出来是你什么样的环境。在我这里，我说的环境主要是指的家庭氛围。家庭氛围、养育方式、一家人的相处和睦程度、紧张程度，然后压力源的来源啊，诸如此类，这方面呢叫做环境啊，而不是说我家里边的话都有人生什么病，或者说是靠什么赚钱，那么这个环境别人就知道就了解了，不是指的这个啊。但是有可能你只是想说一说现在目前家里边的基本情况，也行，我们也没有必要非得把这个你目前面临的环境因素说的那么的详细，好不好？因为你是有主治医师的。好。所以说我以后就是先在学校拿到毕业证，然后我不上大学，然后去工作，然后去逃离这个环境，然后再怎么活，那就是以后的事，对吗？我能告诉你的是，一个拥有独立经济能力的、具备完全民事能力的社会自然人，和一个尚未成年、暂时目前摆脱不了你原生环境的人，是截然不同的2个概念。当下的话，你想做自己也没有太多的机会，但是等到有一天你可以自给自足，有独立的经济收入能力，经济是我们的基本盘，这个时候很多的议题它容易打通，就是你自己在决定你自己的人生了。好，
而这一切的前提无外乎2项。第一项我们再重复一下，遵医嘱积极治疗。第二一项的话，尽量跟这个世界不要断联，好吧？等到状态稍微恢复啦，医生评估啦，可以接着上学，或者接触一下外面的世界，这些动作该匹配就匹配。而匹配这2项动作，目的是为了你能够顺顺当当的，或者说是不要迟到太久的，能够进入到你的个体经济获得啊，就自己能够打工啊、上班啊，能够获得收入养活自己啊，进入到这样的一个人生阶段，好吗？好。我没有休学了，我之前休过大概2个月的学，然后后面上了2个星期放暑假之后，接下来是打算继续去上的。好，去就是了。好。那怎么做到不与世界断联，就是一个平衡的状态呢？在不同的年龄，它有不同的指标，对标你目前的这个年龄的话，就一句话，需要有朋友。我管你这个朋友是在线上的还是真实人世间的，要有。而到了你的下一个人生阶段，参加工作了，那你与世界接触交流以及建联的方式会更加的多元一点，工作关系啊什么之类的，多一些支点。目前的这个阶段的话呢，同学关系啊、朋友关系啊，该有的还是要有一些。我现在没有朋友。没有就不讲，没有就想办法的去搭建啊。搭建的方式不是说只有在真实的线下生活当中，线上的话也可以来完成一部分啊。好。你随便找一个热门的帖子，一条短视频，底下大家如火如荼的在留言，你也发一条，如果有人不杠你，能跟你聊得起来，尽量保护自己的安全啊，受不了太多的这样的刺激冲击。你如果说是大家有来有往的聊了7、8句，那么在那短暂的你回复的这10几分钟的过程当中，实际上的话你就被这个世界看见了，你也在连接这个世界，好吗？行。好。我只是举一个最粗浅的、最浅显的例子，自己去发散的想，只要我们想接触这个世界，它实际上没有那么困难，重要的是我们自己打开一下下，伸出手去拥抱。OK。好。线上的，我不抱太大希望。那是你的事儿，我只告诉你方法啊。也就是说，我的习惯是，咱们如果来聊到此类议题，我告诉你方向，但是我不接纳你的叹息。好。因为叹息没有用。对。而当你叹息的时候，实际上只是在表达了你想来链接这个世界的渴望而已。如果你不渴望的话，你甚至不会叹息的啊。但是真正的渴望应该匹配有用的动作，叹息没有用，去做一些有用的事去。好。好嘞。好，再见。拜拜。拜拜。你选的这场婚姻啊，帮不了你。我现在是36岁，然后170，体重在30岁以前是没上过100的。然后我碰到几个问题，一个是自己不喜欢吃，就很饿的时候可能拿起手机看了一下外卖，都觉得没什么好吃的东西，或者平时什么去超市逛啊，对，就逛完整个超市可能也没有什么想买的东西。没听懂第一个问题是啥？你说一下。我这是不是厌食症？不知道。你如果是怀疑自己身体哪项指标有问题的话，你得去医院检查，不是跑到网上来问人。因为医院吃中药吃西药什么也吃了10几年，好像也没什么效果。
它不是有没有效果，你得去医院检查，因为你刚才先发出了一个设疑，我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厌食症。那如果要坐实你是不是厌食症，你得去医院检查，而不是跑过来问直播间的人好的，那还是主要问那个家庭关系这一边嘛。家庭关系这边就是，我和我老婆是24年相亲认识的，然后过了几个月就订婚了。然后现在首要的议题就是现在怀了25年5月的时候生了一胎，然后现在2胎有怀上了。但是我老婆的意思是她有点不想要这个孩子，觉得目前家庭收入负担不了。然后我的收入说一下，就是我一个我正职是有4-5千的工资到手的，然后副业可能还有3-4千的经济收入。然后我是觉得这孩子既然已经选了我们做父母，我还是比较希望他能留下来。就是这观念上，我如何跟他沟通？如何沟通？就是我问他，他对物质上的要求，说觉得达到什么样的一个要求，你觉得对这个2胎能够生下来？是这样子的话，我是觉着这个议题它不成立，主要是在于，如果你打算用沟通的方式的话，你是否具备沟通能力？我们之前沟通过，但效果不好。你看你回答我的这个方式，应该就是你回答我的这个方式让我很难相信你具备一个基本的沟通能力。沟通能力不太好，没太有沟通能力，就是倾听力啊，包括表达力的话都很吃劲，所以的话，这个大概率它不是像你所设想的用什么方法去沟通的问题。方法是方法，沟通能力是沟通能力，你不具备沟通能力，什么方法都不管用啊。这是第一。第二一个的话，关于生育议题，你们自己解决，自己拿主意，我只能够有义务提醒你，双方的话在达成共识的情况之下，才能够来生孩子啊。它并不是说是你单方面认为绝对的正义或者是绝对的正确，然后的话就可以一定的说服他，或者强迫他，或者是要求他，心不甘情不愿的办事的话，谁都不愿意生孩子这么大的事儿，好吗？好的。那还有一个关于双方家庭关系的问题，我不知道是不是对于这些问题是我自己的观念有错误呢，还是咋回事？就是第一个，在婚前吧，我们双方是达成一个共识，就是关于彩礼啊和这些关于以后的生活计划的问题。一个彩礼就是说送过去以后带回来给小家使用，然后跟他爸一起吃饭的时候，他爸也是这么说彩礼带回来给我们小家使用，然后还会陪嫁一辆20万左右的车。但这个点上，事实上结婚以后这个彩礼就拿去给他弟弟装修用了。然后有一次我提出来，我们想给我们小家买个车位，因为那时候车位正好有法拍在比较便宜，然后身上可能钱不够，想让他用这笔彩礼的钱买这个车位先。然后他就说这个钱已经给他弟装修了，然后说这钱是他的钱，让我就不要打这个钱的主意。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我觉得事前已经商量好了，但是到事后好像又变了样，是不是？在我的观念看来，我是觉得这不大合理，不知道是我这个观念有问题。不知道，我们不介入此类议题的这个站队，我不站队可不可以啊？
嗯，涉及战队啊，哦，那还有一个是，就是我那个25年生的大儿子，然后是今年过完年以后，他就是带到海南去了，然后还是相同的理由，就是说，就是说经济方面的事情吧。然后有一次我去到海南，他父母又跟我说是，他想让他女儿在那边带着孩子，然后帮他亲戚做点事情，方便以后给他亲戚给他工程项目可以承包过去。然后我跟他沟通的是，就他那边工作又不稳定，然后我是希望他是可以，我现在有点乱，就是我觉得孩子，你先别老你觉着，你把你第3个问题直接问出来先。可能我觉得可能答案还不是，问题就是我和我孩子现在见不着面，我觉得这对孩子的影响可能比较大，因为他的成长过程中就没有父亲的陪伴。因为他父亲啊，在选择步入婚姻的时候啊，第一个没做好心理准备，第二一个的话，他也不是基于一份真实的感情，然后来步入的这份婚姻，很大的可能性的话，那别人都结了，我也到点了，那我就赶紧结吧。他大概率抱着这种心态。第3一个的话，在正式步入婚姻之前，彼此双方的这个了解也不是多么的充分，原因大概率是这个。那然后双方家庭的关系现在也是不太好，所以就比较这样一个议题，就是我觉得孩子见不着，然后想怎样说服他回来，然后我又没有好的沟通的能力。我这没有很好的方法。因为咱们即便不谈沟通能力，只说一个客观现实的话，我不相信你对你媳妇儿乃至于你的就是丈母娘家那边的话有多大的影响力。他父母是看不上我的，基本上对我父母也是呵斥的那种沟通过了。你选的这场婚姻啊，帮不了你。我和他的婚姻我还能，主要是孩子的议题，就他明明有父亲可以父母一起陪他长大的，那现在就没办法，只有一个妈妈照顾。因为他的父亲没有能力的话去影响他的母亲乃至于他母亲的娘家，让这个孩子和他父亲母亲一起生活呀。因为他的父亲在步入这段婚姻生他之前没有看明白这段婚姻意味着什么，不仅没有做好准备，也没有看清楚自己的婚恋对象啊。
那现在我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好的。好，谢谢斌哥。好，不谢。我现在就是今年刚27岁，我现在是在美国读博士，但是我的专业是生化环材这4个专业里面的就是所谓的天坑专业，然后学校也是一个就是普通的学校吧，在美国来说是一个州的州立大学，然后我的本科和硕士都是在国内读的，都是国内的省内的一本，然后为什么我要强调我是在美国读博呢？因为它和我的家庭关系，我感觉有很大的影响。就是我介绍一下我的家庭关系，我的亲妈在我很小刚出生的时候就去世了，然后大概在我4、5岁的时候，我在上幼儿园，然后我就有了我现在的这个妈，然后但是我是不知道这一切的，所以一直以来我以为我们2个关系只是正常的，但是后来我才慢慢发现我们2个不是很亲，不是像普通母女那样的关系。在我7岁的时候，我有了我现在的弟弟，我现在弟弟就是在去年的时候，他也考上了一个大专，公办的大专。我们家的氛围平时就是那种很冰冷严肃的氛围，就是在家里我小的时候不允许看电视，然后更别说玩电脑什么的。在家里小学的时候你只能写作业练字或者一些其他关于学习方面的，包括看课外书都不允许，比如说我看鲁滨逊漂流记这样的都不可以。然后上初中也是给我买了一堆课外就是那种教辅书，高中也是但是他们特别打击我小学和初中的成绩都是非常好的，然后而且我小学还跳级了，然后上了初中之后我的成绩依然很好，但是对我打击最深的一件事情就是在我初3的时候，我有一个初3的那个寒假，因为那个时候初中的所有科目都学完了嘛，然后我就把英语里边所有要背的那些比较重要的小短语小句子，然后都给特别认真的记录在了2页 A4 纸上。我觉得我记得特别认真，而且我在整理这些的过程中，因为我是在复习我初中3年的东西嘛，我觉得我在整理的过程中也学到非常多的东西，也记下了很多东西。然后我妈在看到之后，她就特别不屑的问我，她说你整理这个干什么？为了考试的时候方便抄吗？然后我真的很崩溃，我那个时候小时候真的很崩溃。然后从那之后我可能是有一种报复心理，所以我就没有再学过英语了。但是即使如此，我就是靠着以前的一些底子嘛，然后在中考的时候英语120分我还是考了115分，然后但是上了高中之后我是彻底的完全每一科都不怎么学了，所以导致高考的时候只是考了一个比较普通的成绩。然后平时在家里的话，我和我弟的关系是一直很好的，因为小时候我7岁的时候他刚出生，然后在他成长的过程中我陪伴了他很多，就是而且我在带他玩的过程中，相当于我也可以自己玩，因为我之前说他们不允许我玩，我以带我弟管教我弟的名义来说的话，他们是可以，我允许我和我弟一起看一会儿电视或者一起出去逛个街什么的，但是没有了我弟，我就只能还是缩在我的小屋子里，所以这也导致了我一直以来就没有什么朋友，就是只有阶段性的朋友，小学只能和小学的朋友玩，上了初中就必须和小学的朋友断联系，然后上了高中，包括中间转校呀什么的，也是必须和以前的朋友断联系，所以导致我一直没有什么朋友。另一个不好的影响就是，也不知道是不是不好吧，就是导致我一直在谈恋爱，就是我没有办法不谈恋爱，因为我必须把我当时的男朋友当成我最好的朋友。然后我现在是有男朋友，这个男朋友已经谈了5年的，所以为什么今天促使我连这个麦的导火索，也是因为家庭关系，就是在我出国前，我爸带我偷偷的去见了一下我奶奶，因为我妈是不允许我和我奶奶联系的。
我去见我奶奶的时候，我给她买了一个唱戏机，就是您可能知道老人用的，它可以就是在上面有一些下载的戏剧节目，它可以调着看。但是我买了之后，我不知道，因为他那个买的人很多，所以我以为它是一个非常好用的机器，我还就是感慨，竟然有这种机器发明，我真是特别方便。然后就在我上个月跟我爸打电话的时候，我问他这个唱戏机还好用吧，我爸说早就坏了好几个了，他说这个东西特别容易坏。所以后来这个月我就有的时候，前几天我突然想到了，我说我可以给我奶一个二手的平板，把平板上面下载一些东西，可以给老人当做唱戏机用，就是给他那个页面设置的简单一点。然后想到这个办法之后，我觉得我真的是天才，我说真的是平板的质量肯定会比那些唱戏机好很多很多。然后我就立马行动，我就去了那个其他平台上精炼一下你的语言。好的，就是我去其他平台上买了一个平板，可能就才不到300块钱，然后我就让我弟帮忙设置一下，下载好了之后带给我爸，让我爸去老家的时候带给我奶奶。结果就在昨天的时候，我爸知道了这件事情，然后他就给我发，他说他叹了一口气，他就说你攒钱吧。然后我当时我说不明白什么意思，他说你现在生活费有结余吗？我说怎么了？他说如果你有结余的话，可以给我还点房贷吗？然后我当时看到这句话，我其实非常震惊的，因为我后来我慢慢在长大的过程中意识到了，我妈可能就是对我比较淡漠，但是我一直认为我爸是很爱我的人。但是他说这句话的时候，你先跟我说明白了，就是你接下来他希望你帮他还钱和那个唱戏机有什么关系？就是他觉得我有闲钱去买唱戏机了，我不应该把这些钱花在买唱戏机上，应该把钱省下来帮他还房贷，是这个意思。但是这个唱戏机才不到300块钱，所以我就觉得有点崩溃。然后而且那个房子他是给我弟弟买的，不是给我买的，也不是我们家的房子，他是给我弟弟买的。然后我就觉得这个要求很无理。所以我昨天大晚上收到他这样的消息，我昨天自己哭了2个小时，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办。因为我之前预想过我妈可能不爱我，我预想过就是家长也可能是自私的，但是我没想到他会直接从嘴里说出来这样的话。现在说到了，现在说了之后，这个不需要你想到，他也说了，然后呢？然后包括之前从小我的愿望就是离开这个家，然后或者说是我长大了赚很多钱，给他们一笔钱，然后和他们断绝关系，这是我从小的一个就是一个梦想吧。然后包括在美国这边读博，也是因为就是让我自认为有这个地域的隔离，就可以摆脱他们的控制。因为每当我收到他们的消息，我都会就是有一些应激的行为，然后好几天心情不好，睡不好，这样不管我回不回复都是这样。他们控制到每件小事，尤其是我妈，就是特别强的控制欲。所以因为你授权，我一直在想，因为你授权他们控制你啊。你可以随时中断、阻止，乃至于收回这个授权。别人怎么对你都是你授权的呀，他们怎么对你都是你授权的呀。比如还债这件事儿，你不想还，你不希望这个事情呢，你直接告诉他呀。事实上你也不匹配这个动作就好了呀。你自己在这生闷气，除了佐证一直以来把自己放在一个弱者的位置，他对你没有什么正向的帮助啊。然后我现在能做的就是我尽量减少了和他们的一个交流，就是比如说之前可能1周打1次电话，然后现在可能就是2、3周打1次电话，但是每次电话打过去，你如果不打电话的话，他们就会一直在阴阳你，然后如果你打过去电话之后，他们又会在阴阳你，说最近很忙吗？怎么这样那样的，就会一直在说这种话。你不快，你可以直接告诉他们，最起码要尝试。你这么说的话，我听了难受，你别这么说话。我没有那么多闲钱帮你还债，我给奶奶买个这个听戏机就几百块钱，这个我付得起，但别的的话我没有那么大能力，以后你不要跟我提，不就好了吗？你自己在这生闷气，生出大天去，没有人同情你啊。我是跟他这样说了，我当时说我说200、300块钱的东西，我自己很乐意掏这个钱，但是我没有其他钱，因为我是在这边是全额奖学金，他总觉得我有很多的剩余，然后可以返还给他。那你就态度坚决一点说啊。好。
然后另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我和我男朋友的。我和我男朋友就是认识4-5年，谈恋爱4-5年了，就是在出来之前一起出来的，然后硕士也是同学，现在博士也是同学，然后一起出来的。出来之前算是订婚了，就是起码在我男朋友家里认为是订婚了，但是我爸我妈一直不认可这个订婚，所以导致他们两个现在非常抗拒提到我男朋友，甚至有一种想要割裂我和我男朋友的感觉。然后我因为这种地域限制的这种安全感，导致我非常不想回国。但是我男朋友的家庭是比较幸福的那种，他是想毕了业以后回国的，所以这种方式我不知道该怎么处理我们两个之后的方向。你多大岁数的人了？我现在27。你马上奔30岁的人了，你必须得到他们的完全授权，你才能够开展你的个人生活，组建你自己的家庭吗？来回答我。我肯定是不用的。我现在既然不用，这个问题就不存在啊。好。我现在就是担心，其实我有一些问题我是知道我该怎么做的，但是我现在唯一担心的就是我对我爸爸还是有很深的感情的，我又很担心他的身体，您懂这个意思吗？就是我担心我做出了一些行为让他感觉到很生气，因为他经常说我做的一些事气得他心脏都要犯。那你自己选了，你不想让他生气，就你自己生呗。你自己生你又不愿意，那怎么办？是的。别人怎么对待你都是你授权的。消化一下这句话，然后就匹配动作，改变现实啊。好，行。另外就是我想问，我突然不知道自己想问什么了，因为和我想象中有点不一样。你想象当中的话，是有人和你一块儿来批判你的父母亲，来讲他们就是行为的瑕疵，完了之后获得了一定量的抚慰，但是你的事实上你问题的话完全没有解决。是的，而且有一些事情我也确实，我在家里一直是一个比较那种乖巧的状态，我也不是很敢。你最大的期望就是让别人看到你的委屈，你的情绪可以有一部分被承载，可是你的问题的话照样还是那样，还在那儿。所以的话，我是严重怀疑你对于就是说是不是说根本性啊，最大幅度及程度的解决你的问题的话，我感觉不出来你有多少的这样的一个积极主动性。大概率您的面对问题的解决路径是啥？每当这个问题它鼓线激化，我产生的委屈和情绪我可以被消化就行。问题本身的话，只要可以我们把情绪消化的问题的话，我可以允许它存在。是的，就是那你就接着拧吧，因为每次我感觉都是自己在生气。那你就接着拧吧，你就接着幻想，不管是在这个平台还是在线下，你可以只要俘获到抚慰就行。那问题你不去解决，不去触碰啊，谢谢你。授权了这个世界这样对待你，那你收获的只能有这样的一种结果啊。好吧，那这个东西再往深里边说一点的话，那我就要来往一个方向来推了。甚至一定程度上，你很享受这种状态。享受什么状态呀？先别着急否认。我说很享受一种什么样的一种状态啊？下意识的你的话是很享受，就是说是身处于一个弱者，处于一种委屈的这样的一种身份位置之内，乃至于的话，类似于这种。这个我们不深往啊，我只是说一下，有这样的一些心理动因在。我再反思一下。好，我想一想。主要是我原来想的是你可能会说一些让我比较坚决和他们断掉联系的一些话。我为什么要说呀？在我们这儿的话，很少就是说是，除非有极端案例匹配，我们很少会说是建议直接断亲。那你得失望了，你得去别的直播间能获得这样的。我们这边的话，主要是通过问题的梳理，让你先看清楚你可作为的匹配的动作是什么。而如果说我们的这个梳理方向的话，屡屡被情绪这个议题所牵绊，那么我能够做的是最大化的保持理智，不去触碰你的情绪议题。
尤其是当你的情绪抚慰的需求大于对于问题的事实解决的这个需求的情况之下的话，因为这样子的话，只有一句话了，就是那只要你高兴就好了。问题是现在不高兴，我就是非常想从家里边获得到一些认可，然后或者获得到一些情绪的反馈，但是实际上每次都没有，甚至我妈在我小时候还经常拿刀架在我脖子上，你自己都知道获得不了，你又在这里天天做梦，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是的，停止授权不是最基本的一个动作吗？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你把你受到的这个委屈，你全中国人民，你每一个挨个说一遍，你的问题解决了吗？即便你获得了那种被同情的感觉，极廉价的，它没有什么用。好，你比如说今天晚上你在这里说，你说了这么多，直播间很多人，肯定很多人很同情你的遭遇，他们真的关心你吗？也并不是都是吃瓜。然后还有另一个问题就是，我现在就是虽然如果真正关心自己的话，如果真正真实关心自己的话，设立好自己的边界，捍卫好自己的边界，好吗？匹配合理的积极向的动作，而不是一味的只是想在情绪向上获得一点的抚慰就好了。好。然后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我现在其实每个月是稍微能存下来一点钱的，但是在他们的观念里面，就是不管是只要是我没结婚，我所有的钱都应该上交给家庭。我现在这部分是基本上就是没有说的，但是我想在就是出国之前，他们给了我5万块钱，但是我后来，用掉了一些买机票呀什么的，我后来还给他2万5，然后剩下的这2万5，我想就是过一段时间攒一攒，然后再还给他们。但是我就是在想，我是不是就是要对他们隐瞒一些自己就是攒的这些钱，或者就是尽量不说。这个你自己决定。因为他从我长大之后我妈就开始给我灌输，她说别人家的孩子结婚，姐姐给了多少10万什么的红包之类的。你想表达什么？所以就让我很有压力。就是和他们表达什么？就是和他们交流就很有压力，就是他们现在非常想要从我身上返回一些价值，但是我并没有那个能力。你既然没有能力的话，你就阻断呢。好。你就不授权他们这样对待你啊，你让他们接着说他们的就是了，你不照着办不就是最好的阻断吗？是的。还有别的问题吗？没有了，谢谢大明老师。再见。好，再见。他当年受欺负的时候，即便欺负他的、霸凌他的是一个孩子，对方是以一个邪恶强者的姿态在存在。后来成长了，这个人从他生命当中消失了，或者不产生直接的影响了，但是当年的这一幕一直在伴随着他。小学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是作恶嘛，然后我身边当时是有个女生，她不善于言辞，她就坐在我旁边，然后我当时就是欺负她什么的，把她搞哭了，包括就是类似于就是欺负弱小这种，然后她也不善言辞，后来老师把我调离了和她的位置。然后我前段时间看了一本书叫做《纳瓦尔宝典》，然后那本书里面就是她的那个三观和那个道德观啊，让我产生了很强烈的这个道德反思。然后我最近就会，然后我当时我就把一些不好的钱，比如说我卖给别人电子产品，就是有一些欺骗别人，然后以及欠别人钱不还的，包括我欠我妈妈的，我偷偷花她的钱，然后我全部还给他们了，还了5000块钱，然后就是我还完了钱，我还会想到这些以前的这些其他的事情，继续去痛苦，然后我想去能干什么。但是这件事情我也认真想了一下，我觉得如果去道歉，那么也不行。我的道歉只是
满足我自己，那实际上也是自私的。我问您，这个我到底应该怎么办？我才能消除掉内心的那种，我就能带入到那个女生觉得我是一个非常恶毒的那种状态，我就会回想到这个我对于她的这个影响，长远以来会给她造成多大的痛苦，以及她现在成为什么样子，那么我就是会非常非常难受，很痛苦，就是我也就可以说是共情心理比较强。简单一点来说，你还不掌握那么多的高深词汇，请你谨慎使用。你要问的是啥？一句话问出来。如何才能消除以前做不好事情的这个方法？很大的可能性，在你很小的时候对你的那个同学女生是一个霸凌行为，只要你对对方不管是在什么年龄曾经有过霸凌的行为，当你意识有提升，道德有完整建立的那一刻开始，你有天然的义务必须得掉头向人家道歉。但是这个道歉有重要的指标，以尽量比不干扰及影响人家当下的现实人生正常秩序为前提。所以的话，我认为最合理的路径，第一，必须道歉；第二，一个不要去真人接触，联系方式只要你想，大概率怎么也找得着。认认真真写一封手写信，像一份检讨书一样都行。你哪怕标题就是检讨书3个字都行，使劲的来多写，在里边的话，认认真真的反思及批判，诚恳的致歉，反复的致歉，好吗？好的，然后想办法的话，把这个信以你肉身不出现为前提，然后的话把它邮寄过去，或者说找人给寄送过去，这是第二。第三一个，不是说是道歉的人就必须获得原谅，请注意，即便你做出了道歉的这个行为，也必须匹配上一个心态，这个心态叫做人家不原谅我具备天然的合理性，而我去道歉是我必须要完成的动作。如果人家的话愿意来谅解我，甚至是宽恕我的话，只能够证明这是一个好孩子，这是个好姑娘。但如果人家不原谅我的话，这是我该受的。这样子完成刚才上述说的这些事儿。好的，我明白了。好嘞啊。我们刚才说的话，这个方法的话，尽量还是希望督促你的话，是用一个道歉的行为做一定量的事实的这样的一个忏悔，它实际上是一个忏悔的动作，而它是不以原谅为前提的一场忏悔。在我个人评估里边，我认为这个动作的发起，只要你肉身真人不出现，大概率不至于对这个女孩子造成多大的干扰。而这种事情最害怕的是啥，或者最忌讳的是啥？就是反正这么多年过去了，然后的话，那我这边翻篇了吧，我就不去做任何的作为吧。不是这个逻辑，不是这个逻辑。第一，他会啃噬你的内心；第二，一个的话，你一天不致歉，一天不道歉，对方那边的话，他内心的那道伤痕一天没有办法真正的痊愈。你需要让他感知到你受到了自己来自灵魂深处的自我谴责，你需要让他明白，你此后在你稍微成长了之后的话，也有你的痛苦和煎熬，因为你曾经欺负过或者霸凌过他，好吗？就是非常诚恳反复的去检讨，然后不真人出现代交。对，同时的话，第三点特别的重要，做这些动作的目的不是为了获得宽恕。好吧，兵叔，您说的是对的，就像那些小额的，比如说几百、大几百或者几千的，那么这些钱实际上一直以来，对于我来说，内心都是有一种啃噬的，非常难受。为什么别人真诚对我，我却欺骗别人？那么这样，我们不要把这个话题泛化。在这个议题里边，我只关心很小的时候曾经被你欺负过的那个女孩子。当然，我们也没有办法完全定性她就是校园霸凌。但是只要的话呢，是一个老老实实、普普通通的一个小孩曾经被欺负了，那我能告诉你的是，几乎所有人在他的9年制义务教育阶段受过相应此类的这样的欺负，他不可能忘记的。这个直播间此刻大几万人在。有很多人，包括我在内，我们小时候都是有过相应的这样的经历的，就是被霸凌过的孩子。我很诚实的告诉你，没有人会忘掉那一幕，没有人会忘掉这一幕。只不过的话，即便我们后来成长了，我们也没有能力去真实反制，没有能力的话去为当年的自己复仇。在这种情况之下，当年犯错的人、欺负我们的人，他愿意做出来一个什么呢？一个赎罪的动作，愿意来做出来一个忏悔的动作。即便我不原谅他，
我自己心里边会有一定量的好受感。OK， 好的，OK， 好，兵叔再见，好，再见啊，好的，这个留言有意思。可是道歉有什么用？我来帮你解答一下，道歉有什么用？不以原谅为前提的这个道歉，在当年遭受侵害的这个这个受害人，在他成年了之后，当他获得了此番不以原谅为前提的道歉的时候，某种意义上，最浅表的意义上来讲，帮助他来击碎一个永远无力去对抗和去颠覆的一个邪恶强大的存在的根基。他当年受欺负的时候，即便欺负他的、霸凌他的是一个孩子，对方是以一个邪恶强者的姿态在存在。后来成长了，这个人从他生命当中消失了，或者不产生直接的影响了，但是当年的这一幕一直在伴随着他，那种感觉是存在的，这个形象是隐隐约约的存在的，所以我们需要从基石处给它解构瓦解掉。这个道理简单的就像是有一片下雨的云彩，当年曾经下瓢泼大雨，把你淋了一个透心凉，落汤鸡。你长大了，这个云是不下雨了，但是这个云它一直在，这块黑云一直在你头上，它一天在你头上，即便它事实上不下雨了，这种感觉你不会太舒服，它遮挡了你的太阳，遮挡了你的阳光，你的内心的阴影面积会很大。所以我们要做的是把这个云彩能拨开多少拨开多少，这也是为什么刚才跟那个小伙子我跟他讲非常重要的第3点，不要认为你道歉了就可以获得原谅，或者说是就值得获得原谅。如果你真的希望自己的话修复自己的道德，我不以发起一场不以原谅为前提的这个道歉的话，主要的目的是去服务对方，通过服务对方可能有20%、30%或者50%的机会，你有可能获得宽恕。当你获得宽恕的那一刻的话，反向也就意味着当年的受害者的话，他自己也给自己意识上做了一番解绑，也就是对方可翻篇了。好，这是我的回应。